Welcome to 安详禅 Podcast. Why does bad luck always follow? Let's listen respectfully to Master Gen Yun's teachings. 第三个学法的第三个基础啊，就是尽责。所以老师说过，我们要活在责任义务里，对的。但是很少人呢、活在责任义务。我记得前两个月有个人打电话要见我，我说平常你要是一个人来嘛，我说可以。我这个年纪大了，中气不足。我跟你说话说多了，我都很疲倦，啊！我说的，说着说着我睡觉了，你不要怪我没有礼貌。我第二个呢，我说我这个地方一个人勉强还可以，你人多了就坐不下，啊！我说你来你不能耽误久，顶多半个小时，因为我坐久了坐不住嘛。他说好，来了。来了干什么？给我痛哭流涕。为什么排稳？运气不好倒霉。这么，他给我拿了一个小册子，说记得很清楚。这三个月来倒了多少次霉，生了多少次，跟太太吵架几次，跟自己主管骂我几次，做工作扣薪几次，啊，这运气不好吧。我说呀，我说你来的话，你本来是我只同意你坐半个小时，现在不行了，我只好放宽了，因为你已经讲了半个多钟头了，你讲了40分钟了，都是讲你倒霉啊。我说你过去听过我的讲话，都每次老师讲话我都听。我说那既然听的话，你就没有活在责任义务。他说我说你要知道，天下没有平地。出现的东西无风不起浪，事出必有因。或者你今天所面对的种种的无奈，种种的不满意，种种的挫折，乃至种种的惩罚，都是你过去的想念行为所编织的，用你过去想念行为为素材所编织出来的种种的无奈。或者你要是活着责任义，你就拍胸口，大丈夫敢做敢当，不应该逃避，不应该推脱。我说人生最大的失败就是逃避，逃避把问题累积起来，还加了利息，人家讨债你不还，他那个既不是高利债，也经过公证，你不还，拖最后利息多了，你还是要还的，你逃不掉的，你除了宣布破产，你没有办法不还。所以你过去我们做的任何事情，它都不会落空的呢。因果法则呀，我为什么讲佛法在世间呢？我只专门救佛，目的是什么？生命的循环的本质是什么？就是这些都是因果，佛所悟的是因果，还有佛不能说的，那就超越了因果，不是说不肯说。而是不能说，说向上一路千乘不传，向上那一条路啊，千形容极多的，他绝对不传你。你说那个千乘那么吝啬，那么小气，啊，对我有点好处，你都不肯传吗？不是这样，不是他不传，而是没办法传。所以哑巴吃汤圆，有苦啊难言。你要知道苦到什么程度，请你自己尝尝黄连。不是千乘不传，是千乘推你一下，把你推进去。所以我们呢，你想一想，一个人境遇不好，说排位倒霉坏运气，他不说我自己过去的时间三世，过去现在未来，不是说我们过去的时间我们的想念不对，我们行为不对，
我们该努力的没有努力，我们大好时光浪费掉，我们光贪玩不用功，结果逃避责任，逃避责罚，结果到现在我们变成了饭桶，就会碰钉子，又不肯拿出时间来去学习，也跟人家一样去游戏去消遣。那这个人说明天会更好，那简直是骗你，明天会更坏，明天会更坏，你不付出今天，你不能赢得明天，你也没有今天的惨淡经营，就没有明天的美好的日子。我们天天逃避，天天逃避责任，天天逃避吃力，用的力我不愿意用，挑东西很累，用的脑筋我不愿意用，那我宁愿看故事书打电动玩具。结果你想会明天更好吗？不会更好。你发牢骚你不满意，我说你写的这么个小本子记这么多，我说你将来有的记，多买些本子好了。你天天不改变自己，天天不付出，你一天都不会获得。你要想明天能获得，今天就要付出，预约预定。你不肯预付出，你只希望明天获得，都获不到的。那你今天赊了账，明天就人家就来讨账，啊，不是送东西来，是讨账。你不肯付，当然就有麻烦。所以人呢，要活在责任里，活在责任里，我们承认。今天我们所面对的这一切不好的，都是我们过去思想行为不对，不肯努力，不肯创造，不肯付出。说一句修行人的术语，不肯累积功德。那这样的人呢，他是这么看这么想，今天种种不如意对他来讲都会减轻，不是太严重，他认为这个很合理嘛，宇宙就是因果法则嘛，不是佛陀讲啊，现在的逻辑学也讲自然契约律，自然界统一的法则，自然的法则就是天律天条嘛，自然就是天嘛，天就是自然嘛。现在的思想方法学者就把因果律变成了天律天条，我们犯了天条，我们接受惩罚，心甘情愿，心安理得。没有话讲。It's reasonable to expect that tomorrow will be a better day. However, only those dedicated to their responsibilities and obligations can enjoy the outcome. Let's work hard together for our bright future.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 Remember to follow us for more podcasts. Thank you.